掏鸟卖钱被判了10年半，这样的新闻当年轰动一时。不知道再过若干年，历史怎么评价这样的事儿、这样的人、这样的判决？众所周知，近些年来，有的贪污了上亿资产的人，因为种种原因，也没这个刑期判得重。2014年7月14日，河南大一学生严某和朋友在树林内非法猎捕国家2级保护动物雁隼共16只，并销售获利1080元。严某被判10年半，另一个人被判10年。被16只鸟毁了青春，也可以说毁了一生。当年的大一学生严某将在5月27日出狱，出来已经30岁了。父亲严爱民粉刷了新屋，静待儿子归来。5月11日，也就是昨天，严爱民告诉记者，严某服刑期间表现良好，3次减刑，将近2年，还自学了吉他，收了4、5个狱友做徒弟。这位父亲说，他一直在申诉，如果知道是国家保护动物，他儿子肯定知道后果，儿子又不是傻子。这几年爷爷奶奶去世都没见到他，家里已经破败了。父亲前不久去看儿子，儿子劝他算了，不想再扯这个事儿了，说回来要创业，好好生活。这个案件算不算法治社会一个笑话，或者相反是法治建设中的一个经典？现在还不好下结论，但我认为再过若干年，这个事件一定会成为蒙上了历史灰尘的一个段子。后代们听到这个段子会惊愕不已，他们会觉得21世纪前1-20年是一个荒唐透顶的年代。他们所认为的荒唐透顶，就像今天的人回头审视上个世纪那个10年的荒唐透顶一样的。16只鸟，不管是什么级别的保护动物，总之它们只是鸟，但人却不一定是人，至少有的人有价值，甚至价值连城，有的人却一文不值。在鸟儿面前，他们的青春被狠狠地蔑视了，忽略了。过去的事儿就过去吧，但是未来还在，未来怎么办呢？我做这期节目的唯一目的是请司法系统、森林保护系统、各类专家和社会各位有识之士思考这个谁也回避不了的话题。如果鸟无价，那么青春价几何呢？破坏之美，建设性，希瑞传媒。